选法势力就是在站桩的基础上，上下前后左右都应保持均整舒适得力，要通过势力将站桩力量释出。下边我对旋法施力练习进行讲解。两脚自然分开，以肩同宽，腿微微弯曲，身体后靠下坐，头虚灵，接受八尺八脚，手心向下，手挺胸，肘往外撑。注意两手距离两三拳，手心在手离身体在一尺开外，手心向下。这时设想十个手指有弹簧拉的远处，两手腕部弹脖子上面，身体后靠下坐，手下按着一个飘着水面的球，这时有意身体略微后靠，有意将手带动，将球旋转起来，身体往后缩，手往外，往后往外微往上，唯有心向左进行旋转，往前推手，往前往里往下，手往后往外微微往上提起来。注意手往右手，左手不要超过中线的右侧，手往左时右手要在身体的中线，不要超过左去啊。所以左手不往身右来，右手不往身左去，这时候再缓缓往前推出去，往前推的时候是往前往里合有相安，手往右，身体向左，手逐渐向左拧转，身体往右侧移动，手到了中线，然后往前推出，同时假借向这个球，不仅手下按着，周身各部腰腿膝靠是都跟着球就贴了，贴了同时不仅手的螺旋和周身螺旋结合在一起，手往回拉动，同时呢要设想如果这个球随时撞到自己的胸骨，这是有随时往前推出，刚推出随时有拉回，拉回随时有往前去，矛盾状态运行。做的时候要求用力不用力，保持放松，由右向左若干下，然后由左向右进行训练。现在对旋法施力当中您注意的几个问题讲解如下：手拿起来，保持伏案桩的前景。我们在练习的时候，常常容易出现手在旋转的过程当中，肘容易瘪，一定要注意肘的外撑，手往外去，肘应该往外，同时前手往外，肘往前指，同时也要注意到后手也指。螺旋拧转手一定要注意腕部的旋转，腕往外去，由外旋转，你手同时旋转，同步旋转，这是在旋转的过程当中，往前推的时候注意前手往前推，后手往里合，后手往里合，注意不要过多，过多就失重了，缓缓推出，保持得力即可。手往回旋转的过程的同时注意手心内涵，有将球粘住，同时还要注意到手在旋转有了之后注意腿部在螺旋过程当中，注意腰胯的螺旋，注意腿不要松散发泄，要保持相争相连啊。手往右，身体向左，手往左，身体往右啊。手往前推的时候膝盖和周身往里挤合推出，往前推的时候有下按往里合，这时候还要注意到什么下重上的里面，在练习过程当中头要虚拧拔起来，
往外头注意，头与手之间，头与脚之间相争，手由右向左移动的时候，头与脚之间相争，往前推手，往前往里又往前，手回拉外翻身向上，去灵挺拔嘛，达到飘逸。伏案设立，在注意到矛盾争立的同时，他要求我们在训练的时候是手往回拉外分，微微上提，往前往里往下，手阻力有了，是否扩大了周身？要注意到头的蓄力。拨水施力，在演练拨水施力的同时，要求是在上下前后左右力量的基础上，侧重在左右力量的培养。身体后靠的时候，既有往下、往后、往外的力量，手要螺旋；往前推的时候，注意腕部转换。掌心向前，掌根迎上，手往上螺旋，往前往里微往上，周身要跟手相结合，体察它的阻力感。推脱施力仍然是在上下前后左右力量的这个基础上，招动于左右旋法、摇法进行的练习方式。现在对勾挂施力进行讲解。步伐由六指步脚，两脚分开六指步，迈开一步，宽这个脚面，后胯拧它过来一点。这个步伐为半丁半八，丁八步。这时候注意，膝盖前指宽后靠，脚趾八地，脚跟微蓄，眼睛往前平视，头蓄力，稍有挺拔之意，把手拿起来呈勾挂状的肩胛。这时候设想十个手指有细小弹簧相连，两手腕部有弹簧和脖子相连。这时候注意应用意念，身体带动手，通过头带动周身，周身与手相呼应，身体后靠，手回拉外分，微微上提。一般螺旋的时候，重心往前往里合，有往下推出，略超过前脚一直走，意念不断，力量转换，再往前推，身体后靠，同时拧着，手回拉，手外分，上提。一边螺旋的时候，力量往前往里下，手往回拉，容易头与手之间相争，胯和膝盖之间相争，大腿微微外分，分不开，螺旋下来，往前几何，下踩，往前推出。在进一步锻炼的同时，该往回做的时候，可以手做的手，身体动作，手往回拉，突然往是不是随时能回来？往回拉的微微有外分，外分能不能随时往里几何？回拉的微微上提，上提能不能往下？在矛盾中运行，在做示例过程当中，啊，动作由大逐渐变小，啊，
小时候拿身体对抬头，手的感觉有了，腿、腰胯、周身与手相呼应。在练习当中，头带动手，缓缓拉动，设想随时是否能够往前往下放，刚往前随时能不能往后，往上往外往下随时相呼应。在视力的训练过程当中，动作大，在有个移动的情况下是视力的训练，包括腿、腰胯整体把站桩力量运动起来。身子小回过来就是站桩，矛盾状态，慢慢由小再扩大就是视力。所以在练习中，视力可大可小，可快可慢，按自己要求进行训练。下边对神龟出水施力进行讲解。在锻炼时，步子应该在丁八步，胯顶胯，膝盖前直，步伐如击击桩一样，进退自如。同时前腿抬起，后胯能提起送出，得力状态，上下相对。膝盖前指跨后靠，脚趾扒地，脚跟微屈，如踩一张薄纸上，拉动既有阻力。如果一拉毫无阻力，就太虚了；如果一拉纸碎了，踩实了。所以虚实之间稍有阻力即可。把手拿起，手心，手心向下，手指向前，手的高度，胸部的高度，肘外撑，不要瘪，手指往前指。就是设想十个手指有弹簧拉到远处，两手腕部咱脖子相连，头虚临脚下踩，胯后靠，矛盾相争啊！就是设想手下摁着一个飘着水面的球，这是我们有意将球啊缓缓的，知道吧？向上向外，向前提起，升起，然后往后往外，往下进行螺旋。带这个手注意，带手提到肘部的外侧。这时候头到后手的肘的关节处，然后螺旋拧转，掌面下按，将球按住水中。这时候头探出水面，后胯推动提起，按下之后头探出，然后身体后靠，往外往后往往下，手螺旋，掌面下按，最后不仅手有螺旋，前后转换，周身腰胯都与之跟起，都在螺旋变化之中。做的时候一定要注意，神龟出水的手提起来将球提的时候，注意后手护中，螺旋转换的同时，注意右手不要超过身体中线，掌根下按，头虚里按起。所以做的时候注意肩放松，手往前指，手往右，身体向左，手往上，身体往下，手往下，身体往上，手往左，身体往右，按下，手提起来之后，头在左侧的肘关节处，按的时候头应该到右手的关节处，放下。练习左侧也是一样，重心下降，将球摁住水柱提起，然后手往外，身体往下，手往下，身体往上。在练习的时候注意手往左，身体往右，手往右，身体向左，掌根下按，头要虚拧起来，后胯推动，后腿不要绷直，放松。手的螺旋和周身的螺旋形成了相反方向而统一起来，而且按的时候随时能不能上浮，刚好随时能不能下按，
手往左，身体往右，手往右，身体向左，